过白面衣的小赤腿，一只只下油锅炸到酥脆，换炒锅爆香加特调酱料拌炒，酥脆鸡皮勾上芡汁，这是年轻化的左宗棠鸡。啊，左棠鸡就是跟传统比较不一样的方式，我们是多一个炸鸡，所以我们特别强调说左宗棠炸鸡，因为希望说把这道菜可以把它做得比较年轻化。虽然原本左宗棠鸡是有人把它归类为湘菜，就是湖南菜，但是我会觉得它是需要做个突破，让更多的年轻人去尝试有这道好吃的料理。酸甜带辣的香气却不呛，要说是道中菜，其实更像糖醋版的韩式炸鸡，带骨肉去咸辣，口味偏酸甜粘稠。这间私房料理还有道江浙黄鱼馄饨也很有看头，黄鱼要耐心慢炸，炸到鱼鳍大鱼刺飞扬，根根分明。黄鱼馄饨这个菜其实算是还真的是蛮道地的上海的巷弄料，然后我们整尾的鱼，然后下去炸，然后必须把它的骨头都炸得很酥脆，再下去烧，用小火跟我们的鸡汤下去慢烧，对，烧出它的那个香味。半斤大的黄鱼被烧鸡汤汁温润酥脆感，油炸鱼鲜味混高汤金炖香，却还要再堆叠一美味，就是老上海菜肉馄饨。青江菜碎奋力挤干水，加绞肉调味拌匀，一颗颗手工包，肉眼看来大小整齐一致，和机器制作没差别。我上次吃的时候它是用荠菜，但是在台湾其实是比较难去找到这样的食材，所以我们用的是青江菜，对啊，然后我们的包法也是用的四川馄饨的一个包法，它像元宝，对啊，元宝馄饨，对啊，看起来也是会比较漂亮的，对啊，虽然也是比较吃工嘛。菜肉馄饨清香，老板徐立栋在中国出城就爱上，一连吃7天，自己开餐厅，菜色当然不能少了味觉初恋，和黄鱼并成双主菜，各领风骚。因为之前是在过年的时候，我妈妈她会做这个，虽然我妈是湖南人，但这道菜本身是北方料理，然后她会去做这道菜，然后我反正每次一送上来，因为它很适合做前菜，因为它是冷盘，所以它一送上来的时候，我们几乎每次都把它扫光了，对吧？那会觉得这道菜如果说有机会可以把它做成调理食品或冷冻食品，可以让全台湾的民众都可以吃到这道菜。想把妈妈的味道推广出去，原来徐立栋以前是在电商当了10年采购，与其帮人卖货，不如推销自家更实在。他决定创业，这道山东烧鸡冷菜是起家料理，手撕的去骨鸡肉口感特别好，蒜香味厚重，酱汁酸爽合宜，一推出生意就很好。第一次碰到一个大订单的时候，你就发现原本自己以前的一个做法，家庭式的做法是没有不被允许的，就算你没日没夜，你也都是做不出来这样的订单。被动式的壮大生产线，徐立栋推中央工厂品牌行销包装，从台湾开始的量贩嘛，后来有到香港啊、上海啊，然后甚至到韩国、美国，对，其实我们都有外销过。不讲是中国还是台湾还是哪，我对我来讲，它只是算是中华饮食文化，对吧？那有北方的料理，像我们有北方的料理，然后也有南方，不管是湖南菜、川菜，对吧？包括我们结合台湾的有的牛肉面，然后台湾的葱油饼。对啊，就是说是说是把两个地方的，像我们有彪彪面，是把陕西的文化结合台湾的关庙面。号称地表最宽3公分面条，极具嚼劲，带点波浪状，吸附红烧牛肉汤超给力。牛腱心肉厚切，不会卤到太干涩，肉根筋纤维都在，却软嫩好咬。对自家私房料理极度自信，让他们反其道而行，从线上跨足线下。开店实际算是我们想尝试走的最后个突破，也算是另一次的创业，因为本来是完全家里都不是做餐饮的，对啊，但是想说如果说有机会想最直接的方式把这些料理很特色料理直接呈现给所有的客人，对啊，那我也可以透过餐厅去了解到客人最直接的回馈。店面生意没电商赚得多，但面对面才能精准掌握市场，眷村子弟不追求口味道地，只求攻心收服客人的胃。
其实我们当初想法其实是想说，我想做一间很像星巴克的面店，当时目标，所以想让人家进来说，我进来一家店，我不想让他看起来很像个传统的，很像哎、欸，我又走到一间面店，我想给人家你看起来很像是个咖啡，但是我们能够给你的料理是很精致的，也是想说它突破，就像我们会想说，我们每次去吃个西餐，或者庙里，会觉得人家的装潢都很精致，很有自己的特色或者是风格。茶街真奶摇起来，六年级的徐立栋把年少回忆植入事业。他深耕电商十年，早早走在浪尖，却又回头拼餐饮红海，定位清楚，明确初级，在淡水六年已成一观光热点。古色古香的日式古宅风格以及日式庭园，这里是以前淡水街长的家，多田荣吉故居，建物地势居高临下，可以俯瞰淡水河，也可以欣赏优美的观音山风景。最重要的是还有御医体验，跟我一块来看看。哇，看我这身的装扮，是不是更像来到日本的感觉？瞬间穿越大成功。这间老宅是以红块木搭建，外墙的雨林板、屋顶的黑瓦以及屋内的平甘园天花板都留存到现在。多田荣吉是日治时期的企业家，也是淡水街长，对地方颇有贡献。而老宅最特别的是淡水区较早接引自来水的民宅，不只对当时台湾自来水事业发展有划时代的意义，也是本宅最有历史性纪念的价值之一哦。逛完故居要吃些什么呢？在淡水这么漂亮的地方，当然有非常多的景观餐厅。我们今天去一家，走的是巴厘岛风格，所以卖的也是道地的印尼菜。哎，它不止好吃，它的摆盘也非常的浮夸跟吸睛。我们就一块来吃吃看。鲜红辣椒混紫洋葱，打到碎屑飞散，正红的明艳一分不减。刚好帮煎过后转深褐的红肉补点血色，这是印尼五大国菜之一。牛肋条加新香料及纯牛油，先煎后煮，酱料完全淹没，人当牛，进炉慢炖三小时。通常是在重大节庆啊，或者是招待贵宾的时候，会出现在我们的餐桌上面。那人当它是印尼文的一个音译。哦，它在翻中文的话，它也可以叫做干咖喱。这一道人当牛，小火久炖，嫩到餐具一碰肉就散开，牛蛋白结缔组织入口化开，和沙爹虾组合海陆，辛辣盛宴。厨师们都是跟着老板，直接带着团队去到当地去学习当地的料理。然后他们怎么做他们的酱汁啊，他们怎么样运用他们的新香料啊。印尼菜的新香料下得很重，直接打成泥状，厚敷包裹猪腩排，低温疏肥再高温烤，酱料泥附着怕不够，多补一层，最后烤到表面焦融，滋滋起泡。这猪排骨肉分离，入口不卡牙，豆蔻香非常诱人。在印尼巴厘岛当地啊，他们的桌上啊都会有很多小菜，然后他们会有很多的新香料跟酱汁，然后去搭配一个主菜。这家餐厅的印尼菜一大特色就是华丽铺张繁复，把菜当花插，配料一波波，有巴厘岛人最爱的森巴玛塔，吃起来像台式 XO 酱，青木瓜和辣番茄沙沙类西式，清爽的阿扎是印尼道地凉拌菜，微酸微甜，去油解腻。把它的原味，把它的文化保存在我们的菜色里面，但是它会去调整成台湾人更能够接受的口味，所以才创造出我们在菜单上这一些带有巴厘岛风味的一些西餐的料理跟异国料理。料理以西餐出发，混合印尼元素，掌握台湾喜好。餐厅自命亚洲融合菜系，但精髓来自巴厘岛。巴厘岛是在印尼最富裕的地方，那当地的居民都非常的感谢上天，那常保一个感恩的心。那在当地呢，每次与居民们做眼神交汇的时候啊，他们都会充满热情跟笑容，哦，双手合十，拇指会指着自己的心。啊，他会跟你说一声德里马卡西，就是感谢的意思。那这个感谢呢，充满在他们的当地，
那整个氛围就让人觉得非常的舒适。冷冻鱼薯老董怀抱初心，把最爱的巴厘岛风软硬体却带回台湾，目的是让人五感都幸福。有别于传统的石雕石墙，餐厅以大地色系的竹篮编织灯饰造景，辅以绿色植栽、大量漂流木，营造休闲舒适、慵懒随性。巴厘岛式的波西米亚风，它采用的是一个大量的自然元素跟手工艺品的雕刻。这里面有一个叶子的形状，对，刚好是它，就是我们呼应了我们榕树的叶子。对，然后这个是鹰科，这样暗的，这个是有叶脉的叶子，所以是阳科，所以两个是一对，高度还原巴厘岛风。因为举目所及都是坐货柜运来台湾，花6000万打造，让您迎着茅草廊道，就有一个独立于淡水的南洋氛围。我们就利用像这样子这个茅草，打造一个这个沉浸心灵的廊道，让我们的客人可以经过这个廊道，沉浸他的心灵，仿佛进入另外一个世界，直接在台湾就到巴厘岛。一秒度假感，巴厘岛团必吃乌布脏鸭餐，当然要有。选用土番鸭腿，皮薄油脂少，外酥内软，货真价实。南洋炒粿条加了很多印尼酱油，咸甜辣配三酥，蛋酥、蒜酥、红葱酥。榕树旁边，又在这个堤防旁边，所以我们这个地名叫做榕堤。榕堤的话，它有一个270度的一个自然美景的景观啊。那我们在对面可以远眺观音山，那我们在右手边的话，可以看到全台湾最漂亮的夕阳美景。对，在傍晚的时分啊，端着一个咖啡，端着一个调酒，坐在我们的观海区，喝着小酒，看着夕阳，这是在淡水是最棒最棒的体验。淡水夕照是台湾八景之一，沿着渡船头100公尺长的堤岸，9棵政府列管的珍贵百年老树，枝干横越步道，一直延伸到河面，自然景色跟人造添加建物美食和谐有序，景观餐厅不再只能远观，身心都能饱足。